们早餐就是这个了。这几个螃蟹是昨天用陷阱逮到背起来的，还有这几个螺是这几个贝壳是我刚刚下海捕到的。遗憾的是跑了2个。我想了想，我们打算吃完这顿早餐，我们就好好的完善一下我们的家。如果你要在这长期生存下去，你必须要有足够多的工具，制造的像一个家一样。比如说储水的，你每天都去那里接水，感觉特别的麻烦。然后就是捕捉食物的工具，比如说鱼竿啊，还有鱼叉啊，还有捕鱼的陷阱啊，还有捕螃蟹的陷阱啊，这些我们都要准备齐全。这样的话，你才能在这里生活得很好，然后你不会饿肚子。好了，吃饭。正好4个，一人2个吧。哦。这个味道很像昨天我们吃那个椰子乳，很筋道。正好现在是中午了，差不多12点了。我们这顿饭又是早餐又是午餐。烤得特别脆。
这是一个铲子，回头用它挖沙滩蟹。现在就差捕鱼的了，我想先制作几个捕鱼器吧。鱼钩、鱼叉等明后天再做，因为时候不早了，我们得开始准备晚餐了。走。捕鱼器也跟捕螃蟹的就是原理差不多，这个就是放在水里，那个就是放在岸上。这个口就不让它那么大了，这个差不多。这个瓶口一会儿得固定一下，要不然水底水流大的话就把它冲开了。然后这里还得弄很多洞，要不然它就沉不下去。好了，大家明天见。